烧肉啦啦，今年烧肉价格很高，我打算自己在家制作，不用烤箱，非常成功，酥脆又美味，开心，找个机会，全家人吃了很满意。你爱烧肉吗？我很爱吃烧肉，你爱烧肉吗？你爱吃烧肉吗？我爱我爱我爱。找个机会啦，找个机会啦，一定会与大家分享。大家有想看的吗？喜欢就说要要要，喜欢就说要要要，喜欢就说要要要。